Okay, so first of all, thank all of you, all nine of you who volunteered. We appreciate it, and we'll see if we can include you later. 那首先呢，就是感谢刚才有一共有九位志愿者啊，感谢你们来把自己这个提出来，然后说将来要在实习时间如果有机会的话，我们也会再把你们也拉进来，对不对吧？ So please tell us your name. 可不可以请你告诉我们你的名字？孙慧琴。孙慧琴。I'm having him write through phonetically in English.我请他把你的名字用英文写出来。Okay, I've got it. Wei Qing. 我知道了你的名字。And Wei Qing, where are you from? 慧琴，你是从哪来的？山东来的。山东 province. And where is that? 山东省，那在哪呀？滨州市，一个小县城，苏津县。A very small county. 一个很小的县，县城。So is this in the north part of China? Where in China? 那是在中国的北边，还是到底在中国的哪里呀？广西北，沿海，东北，东中国，东华东，华东地区。Oh, okay. I think someone told me that yesterday, close to the sea. Yeah, okay. 昨天好像有人告诉过我，就靠海比较近。嗯。Okay. And what do you do? Do you work there? 你做什么？你在那边工作吗？我是小学语文老师。Literary teacher.你是在小学里面教语文的语文老师。What age children in elementary school? 小学里面你教的孩子他们的年纪是多大呀？六到十二岁，一到六年级。Oh, that's a wide range. 那是一个很大的一个范围。Requires a lot of flexibility in teaching because the students are so different.需要教学里面需要很多的弹性，因为就是孩子们的范围这么广。I would think because of the ages. 是的，我是这么想。是，我们学校还有心理咨询室。Oh, built-in therapy facility. 哦，你们有那个咨询的设备设置。沙盘 ，very progressive school。哇，感觉是很前进的学校。是，你念过。Okay. And back at home, who is family? 在你的家里，who's in your family? 谁在你的家里呀？家里有哪些人啊？我母亲大部分时间和我儿子在一起，我丈夫他在外地上班，孩子已经高三了。He's in high school, grade 12. Okay, and he's how old? 他年纪多大呀？儿子年纪多大？刚过十八周岁生日。And you said your husband works long distance, so does he live someplace else and come home every now and then, or does he, you know, some men go to another city and work for a week and they come home for weekends. What's the arrangement? 你刚刚说你的那个丈夫是在外地工作，那是他偶尔回来，还是说就是他在外地，那他是怎么样子，什么时候回来，是怎么样的一个安排设置？我孩子小的时候，那个时候交通也不方便，离家比较远，有时候出省，他是跟着工程跑的。基本上到了孩子初中的时候，也是我和他沟通，我说孩子需要你安抚嘛，他慢慢的回家的次数越来越频繁，现在基本上也隔得稍微近一点，一两周
两个左右。So you've been doing a lot of raising your son on your own, or do you have help from parents or kids and uncles? 所以看起来好像有很长的时间你是自己一个人抚养儿子的，在这个过程里面有没有其他的人可以帮忙你啊，像父母啊，就是你的资源？我孩子一到九，我一到八岁的时候，我孩子的婆婆在一起生活，公公呢是周末回家，后来因为我工作调动离他家远点了，然后就是孩子的我妈孩子的姥姥照顾的工作和我们比较近一些，但是不在一起住。孩子一到九岁的时候我婆婆帮我的比较多，后来孩子大了就基本我自己帮。Okay, so you volunteered to talk about a relationship issue. So if we talk for a few minutes about that, what do you hope will come from our talking? What do you expect? What do you hope for? 就是你说你来谈是想要谈有关关系方面的啊，不晓得在这个谈话里你的期待是什么？希望透过这个谈话啊，可以有怎么样的希望或者期待？目前最大的希望就是和我孩子之间，我孩子和我另一个的不要结婚。对于眼前的事，是这个事情来说吧，我出来学习，孩子每天给我发短信、打电话，他不是说我担心他，而是他担心我，注意安全啊，吃好啊，休息好啊。我觉得一个男孩子。我有点担心他和我链接的太紧，因为在他小的时候是我对他很多的这样的担心。我告诉你，因为呢 The concern about him 天狼倒过来，对。So it's kind of like he feels responsible for you, is that a good word? 是他觉得他对你有责任，是不是？那是责任是好的字来形容这个情况。有责任，我觉得责任心、孝心，这是好的，让我很欣慰的。但是因为我又有担心他是不是有一点带起他父亲的角色，因为他父亲很多年的缺位的时候比较多。再一个，以前好孩子小的时候，我们夫妻俩他回来嘛，沟通不好，吵架的时候多。这两年好了，基本不吵架。但是我觉得是不是那个阴影孩子留下的？There's a memory somewhere about that leftover worries or concern for you.所以可能有过去的一些记忆，然后这些过去的记忆会让你担心。对。So then it sounds like you like that he's responsible and caring and thoughtful, but he's just too much so. 看起来你是喜欢他负责任的、有孝心的、是关心人的，但是就不要太多。对。So then, what are some of the other things he does that shows this over-caring or over-responsibility in addition to texting you a lot when you're in Beijing? 除了他就是会一直发短信给你，他还有哪些方面也会好像过度的去关心你，过度的去跟你在一起，还有别的方向？去年的时候，孩子曾经跟我说过这样一句话，他说他上晚自习的时候，你莫名其妙的担心我自己在家的安全，很近，他每天他是回家的，
骑自行车几分钟就到了，没到车。Maybe another example? 还有其他的例子吗？他也说过，这样会影响他学习，他不能够专心的学习，因为担心我。Okay, so it's mostly being concerned and worried about you that occupies you. That's a lot.看起来你的儿子主要就是他的脑子里都在担心你啊，就那个东西占据了他脑子的一些思维。So I would imagine, and correct me if I'm wrong, that you in some ways as his mother try to get him not to worry so much, not to be so concerned, to try to reassure him. And if so, what are some of the ways in which you do that?所以看起来你作为一个母亲在想办法说看看怎么样可以让儿子不要这么担心啊。那不晓得就是不要让他这么担心，你都用什么方法去让他不用这么担心？首先我后来学心理学，长期的学习，原先我也是舍不得他，不是有特殊的情况我也不这么人，后来英语学习呢，我挺喜欢学心理学，出来呢我就担心少多了。我还跟他沟通，因为他也越来越大了。我说，你如果对妈妈链接的太紧，将来会影响你和你女朋友的关系，和你妻子的关系。就是我更多的离开，一段时间离开几天，然后还和他语言沟通。但是我感觉。So you've been trying to kind of change your behaviors in some of your life to help him be able to adjust. 你好像就试着在改变自己的生活，改变自己的行为，让你的儿子可以试着去适应。是，yeah, to get used to your not being there, and that you're hoping that eventually he'll stop worrying.所以试着让他习惯说有时候你不会在家里，这样他的担心都可以减少。是是。How has that worked? 那这样子的方式不晓得进行的怎么样，有没有怎么样的帮助？是有进展，是也有所帮助。但是我就觉得，明年就高考出去上学，在短短的一年的时间。我想能更快的去链接，能处理好，因为我感觉到前天我和我的丈夫发短信，我说过，我说你以前和你的母亲链接的紧，所以结婚的时候接受我的这个角色，我很担心孩子将来也像你一样，希望你能够多在心理上帮忙，就是陪伴一下。我丈夫还是比较配合的，但是今天早晨孩子又连着给我发了三个短信，说我起来了，妈你起来了吗？我准备去吃早饭，你也好好吃饭。然后你好好上课，我准备学习了。这是你儿子写的，就是写给你的。It's almost like you're a little child and the mother's texting you and checking on you from a distance. 像你变成你儿子的孩子，然后你儿子像妈妈一样，然后写一些讯息给你。Well, you mentioned going to college and studying for the SAT, and that was something that I was just thinking about just before you spoke about that. I was going to.Ask you, was he planning on going to college, and is he talking about that? Is he thinking about going to college somewhere not in your city? 刚刚你好像提到说他要念大学了，念高校，然后要考 SAT。那是不是他正在思考，就
去要去外地去另外一个城市去读书。是，他从一上高一他就跟我说，他妈，我以后要去东北上大学，离我们山东，我们山东的北方，东北大学。那现在也是三年了，他一直这个没变。我就是想跟东北上大学，我说行，我尊重你。Wow. Okay. So, what do you think will happen? What do you predict? Do you think he will go or he'll change his mind? 你想，就是他会去吗？啊，然后呢？你觉得你的预测是什么？我他这样说，我挺欣慰的，挺有主见。但是我有种隐隐约约的担心，他去了会不会老是担心我在家里怎么样？心理上的那对他的一种牵绊，影响他的前途，还有他的事业、婚姻。因为我和我丈夫的模式就是，他和他母亲链接的比较紧，他也是小的时候爸爸，他的父亲长期在外地上班，我不想让他冲突我们之间的。因为我们夫妻两个人，结婚将近20年了，前十几年一直在吵，可以说后来也是很艰难的过了这么长时间，近两三年关系越来越好，今年上半年我还说，我说咱俩都40多了，才开始有那种谈恋爱的感觉，但是太难了这个过程，我不想让孩子经历这么难的吵的过程。所以你在说这个时候你在微笑，那必定是很好的。现在我感觉挺满意，但是如果要是2年以前说就过去的话，我可能哗哗的流泪了。我现在还是有酸楚的才行。是这样子的。So it's a dramatic shift. How do you understand this dramatic shift in your relationship with your husband? 看起来这个变化跟丈夫的关系的变化是一个很大的变化。这个很大的变化是怎么来的？当我最低谷的时候，我可能本能的有一种需要，我就慢慢的走进我们的心理学的领域，从一开始读这样的一些杂志，然后哪个作家写的不抱怨的世界，5年以前我读过这本书，然后慢慢的我就打听怎么考这个证。3年以前我就考这个证，在学习的过程当中，个人成长的过程当中，我感觉我以前老是抱怨我丈夫，还把我的委屈发到孩子身上。当我个人成长的时候，学这个专业的时候，发现好多是我的原因。我也一直在反思改变，但是很难。但是然后我丈夫和孩子说：“妈，你就像换……”孩子说：“妈，你就像换了一个人一样。”我的丈夫也说：“哎，你学心理学确实和以前不一样。” Really? So they've noticed the changes. 所以他们看到了你的改变。对，是。So it sounds like you must be doing pretty good making these changes if they're noticing. 所以看起来你这个改变一定是做得很好，所以他们才可以看到。我觉得也行，也是各方面经过了一个破茧成蝶的过程，艰难的过程。但是毕竟我看的希望。Wow, that's amazing. 真的好神奇啊。Because sometimes when we want to change, we do find it very difficult, kind of slipping back into being the world and losing our butterfly wings. 所以就是有时候我们想要改变，可是又会回到原来的状态、原来的形式，是会有反复的，反复。现在就说反复。当时我选择学心理学，也是因为我孩子初中的时候，15岁左右。
我怕小的时候对他的阴影影响他，我就带他去找心理咨询师。他去过两次，我发现孩子变化好大，我就觉得这个职业真的是，也是我需要。但是今天我的担忧就是，我能不能就是说这两三年和他的改善，沟通有改善了？但是孩子曾经跟我说过一句话，他说妈，我小时候压抑的很多东西，哪能是你和我这么两年谈话交流就能解决得了？但是我。孩子说这句话的时候，我一个是他心里，他开始叫我打开了，他有情绪直接表达给我，有怨恨，但同时我也担心，我怎么样把他小的时候那么多年压抑的东西，能在这短短的他在我身边的一年的时间，尽可能的给他处理。So some shift in your relationship with your son as well in terms of being able to.Talk with each other, he's much more open. So this is all very good. 所以看起来好像你跟你儿子之间也有一些转变，好像他更能去告诉你更多的东西，所以这是很好。So if you don't mind, I'd like to go back to something that I think I heard you mention when you first started talking. 如果你不介意的话，我想要回到前面，就是我有听到你说的一些东西，我想跟你说一下这些。如果你不介意，Okay, I was having a curiosity. 我有一些好奇。So did you say that when your son was young, that the three of you lived with your husband's parents? 你是不是有说，当你的儿子小的时候，你们是跟那个你先生的父母住在一块儿的 ？And the grandfather was gone for long periods of time, like your husband was when your son was young. 然后。就是好像就是爷爷在外地工作，就像你的先生一样。And does your son worry about his grandmother? 你的那个孩子会不会担心他的奶奶啊？没有。No. Okay. Now, in the time that I've been coming to the Asian countries.Mostly to China and some to Taiwan and Hong Kong and Singapore in terms of what I call sort of Asian and Chinese. I've consulted with people and this family relationships comes up a lot in terms of young couples living with.Either the husband's parents or the wife's parents. But you mentioned that. And you mentioned that, you mentioned again this morning, or last night to your husband, that you think your son is doing what he did in terms of being too close to his mother, too concerned about his mother. Was that understanding all that?就是在现在到就是在亚洲国家工作啊，有就是比如说现在近期来中国还挺多的，然后也会去台湾啊，然后还有新加坡啊，然后就这些国家，然后在我的工作里面，我感觉到大家对于家庭关系是很重视的啊，然后人们会提到。就是比如说就是年轻的夫妻啊跟父母的关系啊这些，然后老师想跟你确认，就是是不是你前面就好像提到就是说你先生跟妈妈之间那样子的关系，你很担心说你的儿子跟你的关系会重复像你先生跟他母亲之间那样子的关系，我那样子的听见是吗？我有没有听错？是这样的。Okay. So in your teaching, you work with a lot of students, I guess, over the years. How long have you been teaching?你在教教书啊，大概教了很多孩子们啊，不晓得你教书教多久了？25年，前15年是教的初中的孩子。
哇，这十年是小学的孩子。So you've had a lot of experience working with children and meeting their parents. 所以你有很多丰富的经验跟孩子们工作，或是会跟他们的父母谈话，会见他们的父母。是。So, when you are talking with your son and you feel like he's being more open than he used to be, does he initiate these conversations or do you?就是你说到，就是你的孩子更能开放的跟你说话啊，然后是他起的头来跟妈妈说，还是你跟他说？然后当你们在谈话的时候，就是谈的是什么？嗯，孩子小学、初中的时候，一般都是我话多，我就是指定了他的学习的时候。后来嘛，我也意识到了一些，和他谈心的时候关心他，今天过得高兴不高兴啊？还说主动和他学习。现在反而是孩子主动和我说，我今天考试了，考得怎么样怎么样？说实话，我和他的这种沟通，我觉得有点晚了，因为他学习成绩不是很好。但是我就说你只要不放弃就行。他现在还是对自己充满信心，没有放弃。So he's open about, more open about school. What about other things, like with friends or things he does or things he's interested in? 所以看起来他对于学校发生的事情他更开放了。然后其他比如说朋友啊或是其他的事情他也不晓得有没有也去谈一谈。他也和我说他和朋友们一起的是第一次一起晚上的时候在那里吃饭，他晚上又回家了，有一顿饭给学校吃。但是他也告诉我，他说他朋友圈还小，有两三个比较好的，他和这两三个比较好的朋友链接得很紧，他其他同学比较疏远，就好像我当年上学的时候一样，要么离得很近很少，要么离得很远，那种不远不近的很少。So it's not that he stays home all the time. It's not that he stays home all the time worrying about me. He does go out with friends on returns.所以看起来他不是一直待在家里，一直在担心你，他也会出去跟他的朋友在一起。是。So, what I'm suggesting is that we invite some people from the group to imagine. 我们想要做的是，我们想要邀请我们大家的学员。然后试着去想象 To imagine they've been listening to us talking as if they were your husband. 然后去就是他们就是听我这样的对话，然后待会儿要请他们做一些对话，就好像他们是你的丈夫 Your son's father. As if they were your son. 或者他们是你的儿子，我们的学员是你的儿子。 And if they were you.或者他们对，然后或者他们是你自己，他们在聆听你自己的故事。Would that be okay? 觉得我们来做这个练习，觉得可以吗？好。Okay, so what we're going to ask you to do is to imagine that you're the husband, the father, and you've been listening to us talk.所以我们要求这两位坐着呢，是让他们来想象，我们就是想象你们自己啊，就是那个角色，这个家庭里的父亲。然后你看着这个，我们刚才在讨论你们的家庭情况。And you are two of the voices in the father's head in his inner conversation he was having with himself as he was listening. 而你们呢，实际上就是那个父亲，因为每个人在看别人对话的时候，自己脑子也会有对话。你们就是他们的这个父亲内在的声音。So, just try to imagine.
所以想象一下父亲的内在声音吗？做一个丈夫，做一个父亲。And then we're going to ask you to talk with yourself in the first person, I voice. 然后呢，你们两个之间会开始对话，用那个第一人称，就是我的那个视角。Father having a conversation with himself. 所以这个就像听起来就像是父亲的自我对话。有没有问题？好，找感觉。我要说的是，不要担心说错或什么的啊，因为这个是。我们想要 增加多元的声音啊。Jada, don't worry. All they know is what they just heard. Yeah, that's what they're reflecting on. 我觉得我应该感谢慧卿这么多年来对我儿子、对我的父母和母亲的热情照顾，因为我长期在外，然后。我也是很感谢父亲，然后感觉是承担家里很多的责任在里面，然后同时有心在里面，我觉得话对他有份心疼。我也在尽量做我能做的事情，对他这个家庭是，尤其是对我的父母的照顾，父母是他们身体呢不是很好，然后家里边呢很多事情虽然我不在家，比如说带着父母去看病，然后周六周日和寒暑假带着我的父母去游览去游历，然后确实很感激他。同时呢，对于孩子的照顾，虽然我们在家，但是呢，把孩子照顾的上了高三，今年呢就处于关键期。我儿子很优秀，是因为刘慧卿，是因为慧卿他的教育，他的对。关爱他的这个母爱，他的这些管理，然后呢，我在其中发挥的作用很小很小，甚至没有。一个人带孩子确实不容易，从小到大再来到高中，然后面临一个新的起点在里面。有人说想这些话，我可能回家从外地一个工程，出差很多天回来之后再去。我心里懂，但我有时候说不出来，不能像这样告诉你，其实我心里是很心疼的，但同时我也很累，压力很大，所以我也需要休息一下。我知道你承担很多东西。其实我的事业的成功也应该感谢慧卿。我也要感谢慧卿。现在呢，我在这个单位，工作事业发展的非常非常的好。原因呢，就是因为我们有后顾之忧，然后对家庭、对老人、对孩子，而这些呢，之所以没有后顾之忧，完全来自于他的努力和他的付出。同时呢，在没有这个后顾之忧这个情况之下呢。他给了我巨大的支持，然后他每天呢定期的给我发短信、发微信、打电话，然后呢主要是对我的鼓励、对我的支持。虽然我觉得我和慧卿住的可能要远一些，但是我感觉我们心灵的距离、肉体的距离应该说还是很近的。所以我之所以能够发展到现在，我事业成功，我也要感谢我的妻子。在事业上，我真的想往前走一走，
同时我又想提升家里的条件，我想能尽量的不再外地求学，能在他们家人身边陪陪他们，不会再努力拼搏。虽然做出这个决定很难，但我在努力，我在找一个平衡。实际上呢，我也是一个工作狂，我觉得作为一个男人，对事业、对社会应该有所贡献。可能现在我这个位置，可能考虑的更多的是工作，对家庭呢考虑很少。但是我觉得我对家庭的贡献少了，然后慧娟你能够比甚至比我做得更好。在单位，就是对社会的贡献，我正是按照你所要求的支持的，我正在尽力。大家对我的评价都说，哎呀，你有一个好妻子，你有一个你的父母呢有一个好的媳妇儿，然后你的儿子有一个好妈妈，哎呦，我觉得是。